蛋。我以为你是拿到包包，拿到包包。你确定你要吃这里的薯条吗？为什么？这里什么特色？很好吃。这家是什么店？爱尔兰风薯条。爱尔兰风薯。你去过？你来过吗？啊？你来吃过吗？吃过。好吃吗？好吃啊。除了薯条还有什么？还有贝壳啊，刚才隔壁的贝壳。贝壳？什么贝壳？哦，那个薯，那个是贝壳。那不是贝壳啊，那是那个马铃薯。不是马铃薯啦。那你要吃什么？你要点什么呀？大胡不知道，我要吃。好了好了。大胡不知道。